你是想留我呀？人不留人，天留人；车不留人，天留人。现在到软物镇了，找到一个汽修店，老板，老板儿，帮我看下车嘛。妈妈，你听嘛，声音，房东也都录完了。你那个啥，嗯，下水管的里面电子烂了，那怎么弄？重新换呗。你这有吗？取下来看，写个配。啊，多少钱加工时费一起得？300嘛。对，下水管捅进去有个垫子。啊，其实垫子不贵，就拆起来麻烦。拆起来麻烦，要把车子架起来是吧？架倒是不用，把那个发电机那些压缩机全部要取。就是那个什么有个气杆，那个什么垫儿那个没冲坏吗？那个这会看不到，那你帮我查查嘛。先修好没有？现在只能先把这个水管修好以后，它水温度打起来，我们才能看得到气缸垫有没有坏。好的。对，能便宜点吧？打个折吧。那个一般是什么情况才会烂呢？就是我是操作不当吗？还是？也不是说操作不当，是因为它毕竟里面是个橡胶的嘛。时间久了它就会。好，时间久了。那你先忙，待会儿再帮我检查一下那个气缸垫，我先把那个弄好了，我再给你弄。好，你看这全部漏完了，我刚刚加的水又漏没了，这是刚刚漏出来的，一直在漏，跟下雨似的。这个还挺麻烦的啊，师傅，老板。不然我也不敢收你们那么多钱呀。300块钱，280行不行？288，就是没有要房东业都不算，我跟你说哈。啊，房东业不算。对，300块钱不算房东业。对，就是工时费跟那个交车的钱。工时费多少？工时费差不多就200多了。工时费200多，主要是工时费贵是吧？主要是工时费贵，不好取，主要是。不好取啊。对。好，288行不行？就是祝你生意发。10块20的时候不要紧，哎呀，无所谓。好，这是想要讲价。那这个可以。负35绝对达标准的都是。那这个可以跟到那个负25的加在一起吗？可以。不会有什么吧？不会，它只是2个冰点不一样。你这个100块，我再买一桶，你便宜点嘛。第2桶打半价。你说我要打折是吧？不是说打折。我再备一桶，万一这车老是出毛病，我这再备一桶，再买一桶。这车为啥老是出毛病啊？车子本来它发动机比较小，上高原的话，它就跑起来感觉肯定它力量各方面都要小一点。对，有时候刮一档。但是你使劲踩油门轰着让它走，肯定它发动机就会温度比较高。我经常是这样子的，上坡走不了就刮一档。很正常这样，是吧？怎么样？最严重就拆缸盖了，觉得。你看现在里面是气很大。那得多少钱呢，老板？这是我最关心的。关心钱要花多少是吧？对啊。可能好几百呀。好几百啊？对。加上刚刚那好几百，那就1000多了是吧？老板，你今天必须得请我吃饭。你今天晚上吃什么？我就随便吃点儿。我吃面条，你吃不吃？给我下碗面吧，我这可能接下来几天都得吃面了。温度高了？对。温度太高了，把气缸垫烧坏了。那个发动机没事吧？没有，这样我先给你把那个节温器先抽了。节温器抽了，看能不能走。如果能走，你看你要想走就走；如果不走，再给你换，都可以。换呗。我到路上到时候坏了怎么办？那就直接换了算了。对。就是几百，900也是几百。我看机油要不要换？机油啊，你看看机油要不要换吧？你看看。机油倒是很干净。机油很干净哈，这才换的，没换多久。机油倒是很干净。那不换机油是多少钱？换机油是多少钱？机油是220。机油220。对。是全合成机油不？不是。我要换全合成机油。全合成的300多。300多。对。350。对，没有，先给你拆缸盖吧。先拆吧，先修缸盖吧。缸盖修了。就是说那个叫什么来着？气缸垫有可能冲了，还是说不是说有可能，现在是确定了，基本可以确定是它冲掉了。确定冲了。难组织了。所以我先给你
现在先把那个节温器先抽了。节温器抽了以后，如果说节温器抽了温度还高的话，那就绝对要换了。好，好，好，那你抽吧。那如果你今天要修的话，我还能住车里不？住是可以住，但是就在这个房里面。在房里面住啊？就租到外面，给你到外面去住。哦，就是说这个车子就要把它拆了，就放到这个房间里面了。现在只能拆了。完犊子，加上住宿费，加上这个小2000没有了。家人们，我以后什么聚餐的时候别叫我，1块钱的可以叫我。确定了，气缸电池充了。啊，然后啊，你是想留我呀？人不留人，天留人；车不留人，天留人。就这种东西，就这么一个垫子。哦，就是这么一块吗？整块吗？就这个，你现在就是温度太高了，把这个烧坏了，这个鞭子全部。对，它就是鞭子烧坏了。你看这边上这是气缸嘛？这边上这些是水道。如果烧坏的话，气缸里面水从走气里面的话通了的话，它就容易打高温。就是水就跑到那个跑到另外一个管道里面去了。也会跑，但是你这个目前还没有跑过去。好，就是跑到机油里面嘛。好。老板说要等3天左右，今天还可以住车里，明天要把车子拆了就住不了了。今天住车里，明天后天都得住店儿，弄好了再走呗。这个地方上次来也是下雨，这次来又是下雨。这次在山里发生了个状况，就是山里没有信号，还好这次带了这款 B52的微型精灵，这是一款可以让所有的智能手机都能拨打的卫星电话，通过蓝牙连接就可以随时拨打卫星电话。它这个是带吸铁石的，直接可以吸在车上，还可以把它吸附在这个支架上面，夹在手机上，这样可以解放另外一只手。它的电池有2500毫安锂电池，待机时长100个小时，可以连续通话8个小时。这次我就是用这个卫星电话拨打的电话，因为瑶瑶对车子都不是很熟悉，不知道怎么处理，就是用这个卫星电话向朋友求助，才能安全的到达染污镇。